朋友们，蜈蚣啊！中药材啊，祛风湿的。朋友们，看这个有没有食欲？金蝉、知了猴。这个肉很多，很有嚼劲。橙子啊，这是高蛋白，特别香。朋友们，虫子来个推土机的吃法。这高蛋白啊，蜈蚣，中药材啊，祛风湿的。来，朋友们，看这牌面，蝎子啊，这个中药材啊，祛风湿的。来，朋友们，看这个大虫子，蚕蛹啊，满满肉蛋白质。